早安，今天是连衣裙合集，马上就要夏天了，裙装都可以备起来。前2天让你们帮我推荐了一下咖啡豆，最后买的皮爷的，重新装满咖啡罐的感觉真好。对于裙装，我比较喜欢休闲度假风一点，脑子里会想象一个穿它的场景，舒适和设计感都很重要，不然特别容易被淘汰。像这件就是我很喜欢的棉布料，属于那种永远不会过时的小白裙，有收腰和大大的裙摆，特别适合梨形身材，上身也很舒服，是一件特别取悦自己的裙子。第2件我构想的场景是海边，尤其是背部还有大大的领子，腰部还有小小的挖空，总之就是感觉哪里都录得刚好。这件我还入了同款的亚麻色，它的面料完全不一样，亚麻的垂感会更重一点，和刚才挺阔的版型不一样。这件的面料上身会更加舒适一点，我很喜欢，感觉搭配一个帆布包就可以。我很少买黑色的单品，但这件黑裙真的是击中我了，有一点优雅，又有一点小个性，胸前有一点小花点缀，后背是交叉设计。这件春夏秋都可以穿，穿在外套里面当内搭裙也不错。这件是我个人喜好的中式风格，上面是传统的金鱼刺绣，就非常有江南美人的感觉，裙子上还有淡淡的印花，总之感觉细节都做得蛮不错的，非常适合30+的姐姐。这件上身非常有小公主的感觉，胸前的这块是镂空的纱网，这件就非常的适合约会，有一种乖巧又小性感的感觉。我感觉搭配一个草包的话也很有度假感，面料也是很透气的那种，非常适合高个子女孩。